回家洗啊。嗯，谢谢。大侄子，你放开，你上啥这个圆寸，人家不要圆寸。太侄子，你说的是对的，适合剪圆寸，但是人家不要啊。人家不要啊，你不能，你想怎么走就怎么走。所有的，我是说所有的，只要是这种发质的，尤其是剪，都不好弄。哎，好嘞，哎，客气。哪怕它是这种非常细软的发质，细软，但是它非常直，就是它的这个头发的这个，哎呦，又粘进去了，六号一吃点，现在一把推荐都10个卡尺，10个卡尺，好手，哎，好好好，好，再见，马马虎虎吧，朋友，马马虎虎，我在这胡剪呢，胡剪呢。只要是他的头发是直的，而且是异常的直，朋友，他都不好搞啊。就是对于你剪头发的这个细节问题，可能更要不太好处理，就是不是好，也不是不太好处理。怎么说呢？你不能那么随心所欲了。卡尺剪头没那么累，我看你3边都用卡尺，轻松好多。对啊，对啊。哎呀，我靠，这个脖子还是有点疼啊！哎呦喂，我操，我今天都不想来了，脖子扭伤了，不想来了。下午躺了一会儿，觉得好像又还行的感觉，脖子好疼啊！咱们要养成一个良好的习惯啊，朋友们，每次剪完头发呢，然后花10几到20秒的时间，把咱们手上的工具啊，然后清理干净啊。看似非常简单的一个小动作，我一直在直播间里面在说这个，提倡大家推崇这个小动作啊，它很重要啊，很简单的一个小事，这是很重要的。找个按摩放松下，没钱呀，没钱呀，朋友，我就是个穷光蛋，是个普通人，穷光蛋，吃饭都吃最便宜的，你让我花钱去按摩一下，不可能，我这么小气的人，怎么可能？呃，南发梳子用的扎头皮能磨吗？还是该换了？扎头皮，它不是越磨越润滑，它怎么能越磨越尖锐呢？新的你说扎头皮，那你用的久了，它怎么还能扎头皮？那很有可能是因为你剪刀把那个梳子的齿给应该是剪刀的问题啊，把它剪掉了一些。冰饮料喝多，不是，我那个什么了，我扭伤了。我说幸好扭的是脖子啊，那扭的别的地方那可不就凉了吗？是的，所以好的习惯还是要大家要去，哎呦，好的习惯还是要坚持的啊。那咱们的工具一定要清理干净，等下次客人再来的时候，他拿在手上是一个非常清洁的一个状态。我非常不喜欢我的工具是乱七八糟，很脏，我不喜欢。怎么不办卡吗？朋友，我做快剪呀，12块钱一位的快剪呀，我办什么卡？不办卡，晚上营业嘛。朋友，我是早上的9点
到晚上的9点，但是可能每天早上都会迟到一点。我是用的时候不要这样，这个微风这个朋友不要，就是每次剪完头发以后啊，你把它打干净，然后你发现缺油的状态搞点油，你不要等到用的时候你再打，不不能那样，就是不